Hello，欢迎回到这个频道，我是卡尔。这集为大家带来英格兰足球超级联赛英超第19轮，台湾时间12月26日的3场赛前预测。首先，第一场是纽卡索联主场对阵诺丁汉森林。诺丁汉森林在上集提到18轮更换教练努诺后，不但没有赢球，还在主场吃红牌，导致现在要做客纽卡索联，却少了主力中后卫伯利。而该场与伯恩茅斯的对决，即便是红牌少一人的森林，也是先进球的一方，所以进攻方面其实没有太大的问题。第一球是伯恩茅斯后场出球的失误，导致伍德抢到球后直塞给主力边锋伊兰加，他在禁区顺势起脚破门，但很快的伯恩茅斯也由主力前锋索兰克回击，分别在51和58分钟透过传中的头球以及战术角球对方没清远的情况下，连进2球逆转比分。双方其实在下半场开始就有互别苗头的味道，并且伯恩茅斯的防守是一直等到74分钟才有伍德的头球追平比数，而森林最终是在补时阶段被伯恩茅斯给绝杀，可以说是非常可惜。但整体进攻把握度上是没有太大的问题。而纽卡索联则是上轮做客卢顿，结果0-1不敌升班马卢顿。这场也能看出纽卡索伤到是真的没有人能上场，加上首发或是能换上去的替补人员本身就有小伤在身，包括伊沙克、沙尔等人，以及本季做客进攻能力真的不佳。虽然做客进球数是14颗，但有一场是对谢菲尔德联就进了8颗。而剩下的6颗进球分别在4场不同的比赛，并且都没有赢下来，只有谢菲尔德联那场是取胜的。但主场的纽卡索联目前只输给利物浦，其余全胜。但目前伤兵多，且后防线状况是有一场没一场。而森林本季做客只赢过切尔西，以目前打法来看，努诺仍然是以防守反击为主的打法，当然不排除是因为提早红牌少一人。但整体战术思维应该不会改变太多，而主场的纽卡索联势必也是压着对方踢，掌握球权的情况下也要把握住机会，但伤兵人员过多，只要巩固好右防线，主场取胜问题不会太大，但应该也只是小胜而已。今天预测主胜大小分为2.5小，比分为1-0，也预测非双方进球。接着是谢菲尔德联主场对阵卢顿。谢菲尔德联上一轮中断了势头正旺的阿斯顿维拉主场连胜纪录，不过还是被对方给绝平。防守上确实整场都守得不错，虽然反击的机会不多，但一次定位球的战术，透过长直塞球打得阿斯顿维拉措手不及。而这球谢菲尔德联的罗宾逊还在前面的 play 被维拉的杜兰轴击打到左眼角，在场边止血治疗的过程中，队友就奇袭式的进球。而卢顿是主场赢下了伤兵满营的纽卡索联，但卢顿除了在24分钟透过角球打入进球后，也没有太多的攻势。进球的汤森是跑到了场边，将上一轮场上突然休克的队长洛克伊尔的球衣给高高举起，即便他目前不能出赛，也将这球送给他。他也没有辜负队长的期许，或许后续没有再进球，但防守上做得相当好，没有让纽卡索有太好的进攻机会。虽然官方给出的阵型是5-2-3，但实际上摆出的几乎是3-6-1的阵型样式，就是尽量透过中场人数的优势，只让单一图前箭头的埃迪拜约去向前干扰，减少纽卡索的中路组织以及直塞球的威胁，让球无法顺利冲过中场，让纽卡索被迫必须透过长传来进行进攻，增加他们后场出球的失误。这点在过去几场卢顿的主场都能看到，但在这场是几乎做到滴水不漏的程度，也完整的将3分积分给拿到手。而这场做客谢菲尔德联这老对手，或许与上季英冠的整体成绩来看，卢顿稍加逊色，但实际上两队在近5次的交手都是1胜1败2和，并且卢顿就是透过防守反击击败谢菲尔德联的。再加上这几场角球攻势的效果上，对于卢顿来说也是丝毫不逊色于其他英超中下游的队伍。即便谢菲尔德联上轮是做客与目前上游的阿斯顿维拉战平，
但卢顿的战术运用与阵型，不论是过去在英冠时期还是在英超，都比较好的有未来的发展性。再者，伤兵的多寡性上，伤兵是更加多的谢菲尔德联。目前排名上，谢菲尔德联仍旧是垫底。这场主场即便能进球，赢面也不太高。这边预测客胜，大小分为2.5大，比分为1-2，也预测上半场的和局。接着是伯恩茅斯主场对阵富勒姆。伯恩茅斯上一轮做客3-2击败诺丁汉森林，并且森林是在23分钟时中后卫伯利就领红出场，导致其实双方在上半场就已经呈现一边都在防守状态，这也让伯恩茅斯久攻不下。但下半场反倒是自己的后防出球失误，索兰克虽然也马上回击跳出来承担进球的重责大任，虽然仍然没有针对森林角球战术去做防守布置，但最终在全部人都认为和局坐收情况下，索兰克又跳了出来。这球由史密斯从右侧长传吊中，索兰克精准用头锤摆渡到右上死角，顶的是实在精彩，可以说是近期英超头球里面最漂亮的一球。这颗进球后，索兰克帽子戏法，可以说是完全透过索兰克一个人打穿了森林的防线。而后面还有一件令人很害怕的事情，就是刚刚助攻的史密斯跟森林的耶茨在争球过程中头撞头，一瞬间失去意识。要知道上周卢顿队长的事件是在伯恩茅斯主场发生的，这次换成谁都不愿意再看到这样的事情发生，因此医护人员是赶紧上来，还好影响不大，但不确定有没有脑震荡，是否能否上场。而富勒姆在主力前锋西门尼斯禁赛后，影响比我想象中的还大，加上威廉也伤停，变成表现好的球员都无法上场。目前靠伊沃比、佩雷拉跟梅尼斯来打的话，确实很勉强。加上本身就少了西门尼斯这位中锋支点，很难回撤帮忙队伍在中轴线的组织工作有推进的效果。威廉不在的话，两翼只有一边能够拉开空间，对于进攻来说就相对困难，对方的防守又相对简单。伯恩利仅只有7次射门，2次射正，就以2-0做客击败了富勒姆。目前富勒姆可以说是进攻端陷入伤兵禁赛困扰的问题，防守上又因为攻守转换强弱两边的关系，导致难以快速回防，禁区人员过少，没有防止远射的空点，甚至在后场出球时发生中场无人衔接被拦截的问题，才造就伯恩利下半场第一次拦截就建功，第二次也是所谓攻守转换上回防的问题，造就对方在面前的防守球员过少，可以进行贴地远射。这场如果没有改善这些问题，终究富勒姆还是要面对到伯恩茅斯的火力。加上目前士气正好的伯恩茅斯早就已经超车富勒姆，来到22分的积分。进攻端方面，又有火烫的索兰克在上一场戴帽。主场虽然是伯恩茅斯这季战绩普通，但近期的3场主场是取得2胜1和。即便翻开过往数据，上一季一同升班的这2支队伍，伯恩茅斯也是在主场取胜。或许伯恩茅斯防守上有待加强，但进攻端能够弥补失球，加上主场优势在近期的效果有目共睹。我认为农庄要拿分难度偏高，这边预测主胜，大小分为2.5大，比分为2-1以及3-1，也预测伯恩茅斯大1.5。那这集的预测就到这边，喜欢的话敬请按赞、订阅卡尔说球。那我们下集再见啦，拜拜。